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事实证明，被孤立的赵丽颖逆风翻盘，活成了人间清醒。在新的一期的《萌探探探案》里，因为一个嘉宾的到来，让很多粉丝大呼过瘾。他就是著名的娱乐黑手赵小刀赵丽颖。在这个节目里，赵丽颖的表现非常敬业，为节目奉献了很多的笑点和看点。节目快结束的时候，宁静说的一段话，可以说是说出了很多人的心声。她说，这个对她赵丽颖来说已经很难了，很不容易。她不可能像我这样天天站在综艺这里贪玩。赵丽颖是天天都很刻苦努力的做她的演员工作，让自己发光。宁静和赵丽颖的渊源，说起来这并不宁静和赵丽颖的第一次合作了。早在2015年的《偶像来了》那个现象级的节目里，集结了各个不同年龄层的大花小花的节目里，宁静和赵丽颖就有了第一次的屏幕交集。节目里还有谢娜，这三个人可以说是不打不相识。这个节目的经典场面很多是一个主打温馨路线，不走撕逼风格的和谐的节目，所以整体看下来还是非常让人舒适的一档节目。在这个节目里，赵丽颖就喜提赵小刀之美称：娜姐，你的口红粘在牙齿上了。娜姐，这么说你不会介意吧？让谢娜尴尬大笑。静姐，你怎么没穿礼服呀？让宁静说你这个土鳖。这绝不是赵丽颖在这个节目的全部飞刀，她常常在不经意间语出惊人，搞得主持人何炅频频替她圆场。节目结束后，这个赵小刀的江湖称号算是坐实了，还有一些媒体剪了什么宁静看不起赵丽颖、宁静赵丽颖不和等等新闻。两人的第二次合作是在中餐厅。在某一季的中餐厅，赵丽颖作为过来人，带着张碧晨等嘉宾来探班。宁静是当季的主人，主动和赵丽颖聊天。当别人提出来让赵丽颖留下来帮忙干活的时候，宁静体贴地说，人家上一季都辛苦半天了，不要再让人家干活了之类的话。当然后来赵丽颖他们还是留下来干活了，期间和宁静也有很自然的互动。再来就是这一次了，这次的节目谢娜和宁静是常驻嘉宾，节目邀请了赵丽颖来当飞行嘉宾。在节目里大家玩得非常开心，什么玉兔造型感啊，什么卧底情节呀，玩得不亦乐乎。宁静和赵丽颖之间的互动算是用行动辟谣了所谓的不和传闻，毕竟以两个人的性格和现在的身份地位，如果说真的不和，大可避开这次的合作，或者是就算同框了也可以做得相安无事，点头之交，各自安好，没有必要在镜头面前强行的演和谐。毕竟两个人可都不是娱乐圈的18线，或者是查无此人的小透明。宁静和赵丽颖都爱说大实话。宁静作为一个在娱乐圈出了名的直来直往的艺人，常常是吓死人的存在。一些犀利的言论实在是让吃瓜群众听了大快人心，却让娱乐圈的同行们听了有点汗，毕竟太敢了。但是谁都拿他没办法，谁叫人家有这么底气呢？作为一个出道没多久就在大屏幕上大放异彩的女演员，拿到了国内外的影后奖项，转战电视圈，又有很多出圈的角色，《红河谷》、《孝庄秘史》等作品中，她所塑造的形象让人印象深刻。近几年她的影视作品慢慢减少，但是偶尔试水的综艺又让她重新被更多的观众熟悉。《花儿与少年》里面的坦率直言，为她开启了一个新的天地。之后在各个综艺节目上频繁亮相，出道早，成名早，起点高，性格又很虎。宁静是一个非常有个性的女演员，可能是掌握了流量密码，也可能是节目组的需要。总之她确实因为直言快语上了热搜，被她暗暗 diss 的人也只能敢怒不敢言。毕竟谁也不想上杆子给自己找不痛快，这样一个虎妞
在节目里能对赵丽颖说出这样一番言论，还是挺走心的。不过他说的也确实是实话。赵丽颖1987年生人，作为85后的女演员里，目前来说她的作品可以说是非常出圈的。前不久，刚刚因为《花开半夏》和《幸福到万家》里的出色表现，第3次被提名白玉兰奖最佳女演员提名。作为85后的女演员，她的整体的成绩可以说是非常亮眼的。陆贞传奇、花千骨、楚乔传、知否知否、应是绿肥红瘦、花开半夏、幸福到万家等等。出道15年来，她的影视作品很多都成为了现象级的作品，后劲很足。与宁静有点相似的是，赵丽颖也是几度在媒体面前因为说了大实话，被人冠上了情商低的头衔。毕竟娱乐圈可是论资排辈的相当厉害，当你的咖位不够的时候，你就是低情商；那你的咖位够的时候，你就是率性直言。人间清醒被娱乐圈孤立，不知道从何时开始，眼尖的网友们就发现赵丽颖似乎被娱乐圈孤立了，这又是怎么回事呢？其实这个孤立传闻并不是1天2天了，最近的一次应该当属前几天的时尚芭莎年度盛典了吧？虽然这个所谓的盛典，本人实在 get 不到它到底有啥好显摆的，但是这个在所谓的时尚圈里特别重要的一个活动，各个明星都是卯足了劲。对于女明星来说更是如此，像什么迪丽热巴、杨紫、唐嫣、杨颖等等，她们都在红毯上一一亮相。当然赵丽颖也不例外，这次她还获得了年度演员，在某些合照中还成功站到了 C 位，毕竟有2部正剧爆款，她获奖自然是实至名归的。只不过跟她的获奖不匹配的，则是她的被孤立。怎么说呢，就是同样的一群女演员在一起，基本上不会有她的身影，和她坐在一起的2个男演员，她也没有合作过，人家也没有主动跟她聊天。新上任的主编在各个明星之间忙碌的跟个花蝴蝶似的聊天寒暄，晒出各种同框照片，也没有她的名字。这所有的一切，在这个所谓谁红跟谁玩的娱乐圈，确实是不大正常的存在。出身普通，一步步走到今天。一个普通的农村女孩，学历中专毕业后，在一个普通的公司做过销售和文员，后来机缘巧合听说一个选秀节目赢了有奖金，就想去试试，结果获得了冯小刚组的冠军，顺利的出道了。之后担任了冯小刚广告片的女主角，后来开始在各个剧组跑龙套，最出名的配角是《金婚》里蒋雯丽的女儿童多多。小演员的经历都是相似的，跑龙套的标配永远都是几句不起眼的台词，这样的角色只能靠自己去揣摩，但是只要用心，小角色也能被看见。就这样，在一步步的小角色中，赵丽颖在新一版的《红楼梦》里有了自己的名字，她扮演邢岫烟，在一众美女中刷出了存在感。再后来就是新《还珠格格》了，这部剧可以说是她很重要的一个作品。要说不说那个著名戏精编剧老板挑人的眼光还是可以的，用赵丽颖来演新版的晴儿，这个俏丽的小姑娘在剧中的表现确实是让人惊喜。再后来，赵丽颖第一部主角的《陆贞传奇》就来了，她标志性的圆脸、大眼睛、俏皮可爱又不失果敢，这样一个女主角的形象被她塑造得很好，观众们慢慢爱上了这个可爱的小姑娘。再后来就是《花千骨》等其他的影视作品了。随着时间的推移，她的演技也越来越好，爆款一部又一部接着出来。很多人都说赵丽颖眼光好，会接戏，这个说话有点好笑。作为一个不是科班出身的女演员，没什么太大的背景，这外表也不是常见的美人儿，一个年轻的女演员，在如此复杂的娱乐圈，有什么资格挑剧本？当然是剧组挑你啦。那么剧组为什么选你不说她？当然是因为你的演技好，观众买账，再加上你敬业，
能扛收视率呀。赵丽颖的敬业自不用说，拍摄电影《宫锁沉香》的时候，从没骑过马的她从马上摔下来，背后砸出一个大包，为了不影响拍摄进度，坚持拍完了戏才去的医院。现在那个包还非常明显成了她的救急。拍摄《楚乔传》的时候已经小有名气了，40度的高温在沙漠里，自己亲自上阵，没有替身。参加颁奖典礼来领奖，为了节省时间，直接穿着戏服就上台领奖了。这样的举动确实跟那些不知道在多少线却要用什么矿泉水来演水里镜头的女演员，稍微有点辛苦的镜头就用替身。还有不管有没有作品，参加什么典礼恨不得想尽一切办法去借所谓的高定礼服来博人眼球的女明星太格格不入了。这样的赵丽颖也难怪会被娱乐圈某些人孤立，但是这些人所谓的孤立并没有让她感到困扰。刚开始的时候她也曾苦恼过，出演《陆贞传奇》时，因为跟陈晓的绯闻被南方的粉丝传出什么倒贴炒作，上综艺节目的时候光是喝水就被人骂上热搜，接受采访的时候一句真人秀都是有剧本的，让身边的男演员尴尬不已，毕竟对方当时就是凭借真人秀翻身的。接受采访的时候一句还好我长得不像农村人，又被骂是瞧不起农村人，他意识到了自己的不足。对于娱乐圈来说，他还没有这个能力让别人给自己公平，所以他决定要用自己的实力和作品，让那些看不起他、对他有偏见的人闭嘴。就像在央视的某个演讲类的节目里，他曾经说到的那样，他从不去刻意卖惨，说一些什么讨人同情的话。他坦言每一个职业都是辛苦的，自己享受了演员这个职业在台前为自己带来的光鲜亮丽，就要承受背后的辛苦，这是一件很正常的事情。他是这么说的，也是这么做的。查看他所有的采访，结合他的行为，确实是说到做到的。事业上，赵丽颖一直非常刻苦，她的努力虽然被某些人孤立，但是却被更多的观众和导演们看到。从春节晚会上给她一个非专业演员的独唱，看出主流媒体对她的认可。一步步走到今天，赵丽颖始终保持一个清醒的认识。在《知否》之后，她和冯绍峰结婚生子，再到离婚。从嫁入所谓的豪门，再到体面的分手，她的口碑不但没有下滑，而且还是照着自己既定的路线继续前进。就像前夫冯绍峰口中说的那样，他是一个清楚的知道自己想要什么的人，也是一个会为了自己的目标去拼命的人。他们的婚姻为什么结束，我们不得而知，但是如今的各自安好，就是最好的结局。一个人的出身确实决定了他的起点，但是一个努力的人，他的终点绝对不会被出身限制。同样的机会面前，做出什么样的选择，走什么样的路，自然会带来不同的结局。结语：把自己当成演员，而不是明星或者艺人，在自己的本职工作上不断的突破，不断的努力前行。这样的人是不会在乎别人的眼光的。这些外在的虚的东西，也许能为他带来一时的繁花似锦，但是却不能帮助他走得更远。在这一点上，赵丽颖很清楚，所以她不会在乎几年前的芭莎盛典被挤到几乎看不到的地方，即便前面站着那些捐款口碑或者作品都不如她的人，也不会在乎这次的盛典大家不带她玩，就算再怎么抱团，该她站的 C 位还得让她站，这是她的底气。风秀于林，风必摧之。在这个浮华的世界，希望赵丽颖既两耳不闻窗外事，鹤立独行，活得清醒。